接下来我要为大家介绍的是天辰和他的诵读《笠翁对韵》，有请他。谢谢思远，你好棒。大家好，我是 Amira 天辰，接下来为大家带来的是诵读《笠翁对韵》。一冬，天对地，雨对风，大陆对长空，山花对海树，赤日对苍穹，雷隐隐，雾蒙蒙，日下对天中，风高秋月白，雨霁晚霞红，牛女二星合左右，深山两曜斗西东，十月塞边飒飒寒霜惊宿旅，三冬江上漫漫朔雪冷渔翁，河对汉，绿对红，雨泊对雷公，烟楼对雪洞，云爱戴日同盟，蜡鸡对鱼棚。谢谢大家。